这只粗。阿姐中鱼了。 今天蛮多鲶鱼。大只的，大只的。拉力很强的哦。来了。 就在那个对岸有没有跳回来就摇走了？我等下这次给你啊，还有这的啦。阿姐中鱼哦，哦，舒服舒服。阿姐中鱼喽。 拖一下，慢慢撑一下，撑一下，给它靠着它累一点，不用往半接下来。胖胖的，玩一下，玩一下。哦，这是大只。哦，粗，回的，粗，我下次给你看。 快60了，58。
起来好恐怖。游不出去，不会啦，